印光大师教我们呢，念佛的方法是念一句阿弥陀佛号，然后呢数一个数目，比如说南无阿弥陀佛一，南无阿弥陀佛二，南无阿弥陀佛三，南无阿弥陀佛四，一直念到十，然后呢再从第一数起，不断地反复地数数念佛。这样子念下去的时候啊，因为你有数目在里边呢，所以这个杂念就会少一些。然后呢你越念呢越沉，越念呢越勤，越念呢越觉得这个味道非常的好，这个时候心就会安定下来。